關愛社會弱勢群體，特區政府推行新措施，優化便利市民申請。澳門社會工作局宣布，一戶通即日起正式開通申請，成為寄養父母項目，以便利市民加入寄養父母行列。寄養服務旨在安排有需要嘅兒童入住寄養家庭，接受家庭式照顧。符合意願嘅市民近日起可以直接透過一戶通提交申請。社工局表示，當局喺收到申請之後，將會以電話形式進行初步甄選，符合資格嘅申請者將會獲邀出席座談會。根據社工局資料顯示，成為寄養父母設有明確嘅基本條件限制，申請者必須為年齡介乎25至到65歲嘅澳門居民夫婦，同時必須居澳超過5年，並且結婚3年或者以上，亦需具備穩定嘅家庭經濟狀況。當局呼籲符合資格並有意願嘅市民依法提出申請，共同為有需要兒童提供健全嘅成長環境。我係 Marina，為你報道今日焦點消息。留言區話俾大家知你點睇。